这几个重金属，我们看它的一个毒性来讲，那镉的部分的话，它是一个稀有的金属，它会造成我们的一种痛痛病。锂电池的话，就是说它镉的部分是没有毒性的，我们事实上可以把镉的这个成分运用到我们的制药，可以做一些精神方面的一个疾病的一个治疗。 欢迎收看核心协力就地球，我是郎祖筠。现在大家应该都是人手一只手机，不管是大人还是小孩，那这个手机使用这么频繁，可是这手机最麻烦的就是要充电。我现在发现我的手机有问题，就是它充电的频率越来越高，怎么用一用就没有了？我把所有的功能关掉，它还是一样很费电，到底怎么回事？我把手机送回去，手机店人跟我说，你是不是每次都用完电才充电呢？我说不然呢？难道这样充电方式不对吗？那现在大家大量使用的这一些电池，它有没有回收？它没有做好回收，如果直接丢弃的话，会不会造成环境的影响？手机是不是也会有毒？ 电池是不是也会伤害我？当然，好，今天我们就来了解一下电池手机是不是有毒。来，我们介绍一下今天的地球守护者，我们的环保尖兵队——环保小尖兵，叫叫叫！欢迎，今天的地球守护者是四位大学新鲜人，新化平时会将用完的电池拿至超商，贝林也同样会将手机或是电池随手回收。 与宣则是会随身携带购物袋和环保餐具。就近他们今天对于3C锂电池的主题又能了解多少呢？好，那我想要请问各位了，你们四位都有手机吗？有。好，那请问一下，基于你是怎么用你的手机，怎么充电的？5%电的时候就会马上拿去充，不然就是随时带着行动充电器。好，那宇轩你呢？听过家长说的，20%的时候就要充电，不然手机会坏掉。哦，你有听到手机电的人告诉你，对不对？对。好，那新化呢？大概每天晚上睡觉都会充，因为手机蛮耗电的。好，那你觉得现在最环保的电池，手机电池是什么？不知道，可能是锂电池吧。锂电池，讲到一个重点咯，大家常常都听到锂电池，锂电池，我们要了解它的毒性跟它的这一个整个的使用的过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
开始呢，要先告诉你们，你们有没有把握今天要把它答对十题，才有机会把我们的环境改变哦，从炎热的天空变成蓝天白云，要十题，可以吗？可以，觉得小 case 嘛，对不对？当然，如果你们觉得分数不够，想要再加分有更好的成绩的话，可以尽量的提问题，问我们的这个杨教授啊，事无不言，言无不尽啊，我们学习到更多的知识跟常识。好，准备好了，那我们就开始问问题喽。每一题有五秒钟的考虑时间，请出题。世界上第一颗电池是于西元几年发明？一、西元1800年；二、西元1856年；三、西元1885年。二，答案是二，1856年，对还是错？答错了，正解是1800年。小看文浩第一只手机哦，好，没有问题，我们再来看下一题。2012年，日本与澳洲联合发展了全世界最轻薄的太阳能电池，其厚度只有一0.2公里，二0.02公里，三0.002公里。非常薄哦，非常，请作答。三，0.002公里，对还是错？答对了。
告诉各位，很神奇，对不对？你觉得0.002真的好小？不要忘了，我们现在有奈米科技，更小的都有可能做得出来。但是现在当然还没量产，都在研发当中啊。我们期待这样的产品可以上市。来，下一题。锂电池从生产、使用到回收，哪个阶段的碳排量最多？一、制造；二、使用；三、回收。请作答。三、回收。三、回收，对还是错呢？答错了，正解居然是在使用。接下来我们再来问下一题。锂在提炼过程时可能会产生哪种气体，造成空气污染？一、氯；二、汞；三、氨。请作答。二汞。二汞气体哦。有没有我们常说氯气，氯气，对不对？哈，刚刚我们说到锂电池，锂到底是什么东西？它是石头吗？还是金属呢？所以它在提炼它的时候，一定会有污染吗？请问一下教授。关于这个锂电池哈，它是来自一个原矿哈。那这个原矿的话，就是我们主要是有锂辉石，然后还有就是来自一个锂云母。那这两个矿石的话，其实在全世界来讲，有几个国家大，就是在我们的南美洲的智利，玻利维亚，然后还有中国。那以目前来讲的话，产量最多的地方是在南美洲的，这两个国家里面的盐湖里面去出产出来的一个碳酸钙的一个物质啊。那这个锂的话，就是说，其实来讲不是采矿完之后就可以马上运用的，它需要经过一段的时间的提炼。那这个提炼的话，我们用的是一个热熔的一个电解法，它会投入大量的能源。然后重要的话就是说，这个过程里面会产生氯气出来。了解，对这个锂矿石有一点基本的认识以后，我们来看看下一题。氯气会在哪个阶段释放于空气中，间接影响人体？一、制造；二、使用；三、回收；四、以上皆是。请作答。四。四，以上皆是，对还是错？它是在制造的时候，是不是会产生很大量的氯气？没有做好管理的话，释放出来是有很大的危险的。好，仔细的想一想刚刚教授说的话，这都是连锁题哦。来，下一题。人体长期吸收氯会导致一、肺水肿；二、呼吸衰竭；三、支气管上皮坏死；四、以上皆是。想想看哦，这三种是不是有关联？请作答。四。四，以上皆是。答对了。我们要请教授来帮我们解释一下啊，氯气的浓度跟人体毒性的这个相关。氯的这个物质的话，其实就是跟我们臭氧啊，其实来讲有相同的功能，它都是我们一般我们用的一个消毒剂。那在伤害的一个部分来讲，氯怎么样进到我们的身体？它可能透过皮肤接触，也透过一个食物，或者是透过我们的一个饮水。那浓度的话，到达了5到15 ppm 的话，可以有上呼吸道的一个刺激啦。到了30 ppm 的时候，会造成呼吸困难。哇，好，那430这个非常高的浓度了。那这个30分钟就会致命，所以的话，氯我们事实上对我们人类来讲是一个有正面的，但是我们使用不当的话，其实来讲它会有很大的一个影响。那另外的话就是说，氯的话透过食物或饮水进来，其实来讲是安全的。可是，在氯的消毒的过程，我们知道就是说，氯的话如果跟有一些我们的水质比较不干净的，结合的时候会产生有一些有毒的一个物质，对我们的健康的影响是有害的。好，以上的话是这样的说明。谢谢教授。好，来我们来看看下面的题目。锂电池如不确实回收，将会造成何种重金属污染？一、银；二、钴；三、钾。我听过，二吧。请作答。二钴。钴，对还是错？答对了。好，再看下一题，连锁题。人体吸收过量的钴会造成何种影响？一、心肺功能受损；二、骨质疏松；
三、内分泌失调。请作答。一。一，心肺功能受损，对还是错呢？好，答对了。教授，那为什么梨会跑出菇？这个很奇怪，有点听不懂。菇的话，它代表的就是说，让它的一个锂电池的锂离子，它在正负极之间的传递，可能效果会比较好。啊、然后再来的话，就是说它的电容量会比较高这样的一个概念。菇里面它会对我们的身体会有一些呼吸系统的一些伤害，然后还有甚至菇里面会影响到皮肤过敏这些问题。好，了解。所以它必须存在，但是它也必须被控管。甚至它必须要好好的回收。对，好，来我们来看看各位目前你们的分数四五秒，所以现在有什么问题赶紧来问我们的杨教授。我有问题。好，来宇轩。锂电池对于人体有什么伤害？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也其实来讲，锂电池里面的含的钴，只要在这个塑胶里面，就是说它的盒子包装得很好，没有破损的情况下，其实来讲我们的使用过程是不会有毒的。但是如果你使用不当的时候，造成这个电解液释放出来，甚至充电的过程使用不当的时候，可能会有产生就是爆炸的这些危险的情况下，那是就会不安全。正常情况下我们使用是 OK 的。什么样的状况下会让它爆炸啊？这好令人惊讶哦。这个是在新闻上我们时有所闻的一个问题，通常是我们的使用不当。所以刚刚您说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你觉得该不该给分呢？干嘛？好，应该给分。好，还有有没有问题的？好，女生要问了，来新话。那请问一下，锂电池是最好的电池吗？目前来讲的话，就是说锂电池的话，因为它的那个电荷容量很够，而且来讲锂这个金属的话，就是说对人体的伤害是没有毒的。锂钴电池，然后再来锂锰电池，哇，磷酸锂铁电池，这个、特别是到磷酸锂铁电池的话，就是说它的充电次数来讲可以达到2000次以上，我们可能就是说可以使用到5年，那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电池。是，好，所以您觉得这个该不该给分呢？干啦！该给。这样，我现在是他们这一队的，我要问一个问题。你刚刚讲到最后的那一个电池，磷酸锂铁，这个生产的过程会不会很复杂？要投入很多耗能就对了。以我们用一个比方来讲，就是说我们同样要生产1公斤的铅跟生产1公斤的锂，这个部分来讲的话，它同样的能源消耗比例是1:10。哇，好，来，那刚刚这一题，我这一题算不算给分？好。平常使用的电池种类这么多，我们现在就把它的毒性来猜一猜，来连接一下咯。现在我们这边看到的呢，有镍镉电池、氢氧电池、锂电池、水银电池跟铅酸电池。我们就问题来回答，看看你们觉得应该是哪一种电池呢？好，那么现在我要来问问题咯。每一题有10秒钟的考虑时间，好，你答对一题是有3分哦。好，来，第一题，请问哪一种电池要是回收不慎的话，人体长期接触到污染物会造成骨骼疾病，是哪一种电池？好，请作答。镍镉电池。再来，我们再问下一题，请问哪一种电池回收不慎的时候会排放出来的重金属导致长期吸入变成精神智能障碍呢？好，请作答。水银电池。好，再来看第三题，请问哪一种电池回收不慎的时候经人体的吸收会造成视力退化衰退？铅酸。好，请作答。好，是铅酸电池。好，三题都已经回答完毕，我们现在要请专家来给我们做解答了哈。请问刚刚我们问到，就是说有会影响骨骼的，回收不慎的话，然后影响骨骼，他们的答案是镍镉电池，对还是错呢？答对了。好，好，那如果会影响我们精神智能，会造成精神智能障碍，他们的答案是水银电池，对还是错呢？哇，答错了。那正解是
应该是氢酸电池。哦哦，是氢酸电池，症结在这里。再来下一题，回收不慎会影响到我们的视力衰退，对还是错？症结是？症结的话是我们的那个水银电池啊，晃颠倒啦，有没有？哦，原来是这样。好，没关系，我们起码这题拿到了3分哦。那现在我们就要请问一下我们的教授哈，杨教授，你可以跟我们分别解释一下这一些电池它们的毒性吗？会对身体造成什么伤害？我们进一步的了解哦。这几个重金属，我们看它的一个毒性来讲，镍的部分的话，就是说对我们少量来的话，其实来讲人体没有毒性，可是镍的话多一点。啊，就会造成一个毒性。那镉的部分的话，它是一个稀有的金属，它会造成我们的一种痛病。最主要，我们重金属都有一个共同的一个特性啊，它进到我们人体的话，会造成累积性。那累积性的话，第一个来讲的话，会伤害到我们的身体里面的肝脏解毒、肾脏解毒的一个部分。那镉的话，进量比较多的话，进到我们的身体的话，会引起肾脏的问题。然后再来的话，就是说它慢慢的会让我们的钙质慢慢的流失，可能很容易骨折。那骨折的这些病友的话，可能就是会觉得他会身体会觉得骨头都很痛，所以的话就叫痛病。是。然后那锂电池的话，就是说它锂的部分是没有毒性的，我们事实上可以把锂的这个成分运用到我们的制药，可以做一些精神方面的一个疾病的一个治疗。那水银的汞，如果吸到我们的身体里面的话，就是说会引起我们的中枢神经，造成一个精神上甚至会情绪没有办法控制。那再来的话就是我们的铅酸电池，好，铅的部分我们知道，在我们的国内的话，常常会有小朋友要测一下那个血中铅，那最主要目的的话是怕影响到他的一个生长。啊，影响到了一个脑部的发育这个部分。好，这里有3题只答对1题呢，有没有问题？好，戴琳，我想请问一下专家，就是什么是碱性电池？从定义来讲的话，就是它里面有一个两个电极之间有电解液，那这个电解液的话，它用的是一个碱性的电解液，那这个都叫做碱性电池。锌锰啊，锌镍的这些电池，我们都是属于叫做碱性电池，它的蓄电量比一般的电池来讲可能高很多。那这一题算不算给分呢？答得很不错呀。好，我们现在也交到很多分数了，就来看看我们今天的环保尖兵队能不能让我们的橘色炎热天空变成蓝天白云，来看分数。现在就赶紧来看看我们环保尖兵队成绩如何。1个灯，2个灯，3个灯，4个灯，5个灯，6个灯，7个灯，8个灯，越来越紧张，9个灯，有没有过？没过。10个灯，恭喜。还有没有？11个灯，11个灯，恭喜。好，我们来感受一下，有没有觉得？哎呀。现在这个感觉又明亮又清爽，恭喜你们达到10分以上，让我们炎热的橘色天空变成蓝天白云，谢谢你们的努力。今天的地球守护者环保尖兵队在问答题中答对了7题，再加上主动发问的加分，总共获得了11个灯，成功帮助地球降温。你想来守护地球吗？赶快来报名吧。刚刚一开始的时候，宇轩有讲到说，手机充电剩20%就要赶快充电。到底这个锂电池应该如何正确的使用呢？这是我们想要问的、了解的。我们能不用的电池就减少使用电池，这是第一个基本的一个看法。那第二个部分的话，就是说我们在使用的话，锂电池或者各种电池，即使重要的是它的安全问题，因为锂电池在整个移转的过程，你太薄，充得太久，或者是。放电的太久，会让锂电池的锂的一个转移的会变得很不顺畅，所以的话它的寿命就会减短，甚至有的话会产生不安全的爆炸的这个问题。那再来的话就是说我们任何的一个电池，我们刚刚也看了很多的一个电池，它有资源的问题，有很多消耗很多能量的问题，还有毒性的问题，我们应该要做一个很好的回收。非常谢谢专家给我们的提醒啊。好，各位，我们在节目当中
中来了很多很多的这一些要跟你们一样的环保尖兵，都致力做环保。那在来之前很多事情没有概念，在上完节目以后，也很多人都表示他们必须要把这一些呢他们所了解到的常识跟知识真正落实到生活当中。有没有呢？跨界都在。你们还记得之前来参加节目的淡水精灵对吗？有那个买生日蛋糕盒，生日蛋糕盒，对哈，没错，就是超级市场啊，那个月包生鲜的，下面都有一个保利龙盒。对，同为家庭主妇的吕丽丽和李思提，除了担任活动志工，教导艺术知识，传递艺术之美给民众之外，在生活习惯上是否也有美丽的改变呢？我是一个很注重养生的人。其实呢，我吃素已经3年了。我到外面吃饭，我一定会带环保筷，因为呢，免洗筷大家使用的很频繁。可是据我的了解，它在制作的过程中会加入漂白水，还有福马林，这些化学物质吃多了对我们的身体健康是不好的。我都会带这个环保筷出门，可以做环保救地球。吕丽丽使用安全的环保筷保护自己的健康，那李思婷又有什么改变呢？李思婷现在只要出门都会自备环保杯，不再去便利商店购买饮料，并且养成随时补充水分的好习惯，把健康一起带着走。两人不只改变了生活习惯，吕丽丽连买菜的方式也有很大的改变哦。好，就平常我都上街会带很，就是都是用塑料袋包嘛，那就是拿回家就很多塑胶袋，有时候觉得处理上哦真的是很麻烦。那后来我就想说，那个就准备一个大一点的，然后跟一个中大的就好了，我带两个环保袋上街。上街我就像买青菜啊，我就把青菜装在大的环保袋里。那像如果是有一些水果呢，那我就装也是装在环保袋了。那可是有一些小型的水果，我就把它装在保鲜盒里。那我觉得这样子回家以后的感觉就是说，我少了很多整理塑胶袋的那种不方便，这样子也蛮环保的啊。那不会说污染地球，环保能够健康无污染。两位选择了新的生活方式，让彼此分享生活。享受快乐的同时，也为地球环境尽了一份心力。只要改变一点点，你也可以救地球。真好，替他们掌声鼓励鼓励啊！就很感谢呢，我们这些曾经来过节目当中的这些朋友们，都真正落实在生活当中，他们已经成为真正的环保要角，环保的种子也散不出去了。好，希望我们今天的四位特别来宾，从今天开始也可以从你们生活当中改变，把我们在这里学到的一些知识跟常识运用到生活当中，好不好？好，好，谢谢你们，制作单位要致赠你们的环保的铺满，一起来为环保尽一点心力。请下来，我们请我们的教授来为我们颁证这个环保。铺满，我们来一起在这边，好，把铺满递给您，谢谢。好，各位同学，你们要把平常省下来的这一些电费啊、水费啊这些资源呢，把它存起来，放到这个铺满里面，将来有一天存满了，谢谢，把它致赠给致力环保的单位或是机构，我们可以永续的、好好的来经营跟打拼哦。非常谢谢大家，各位朋友，如果你对我们的节目有兴趣，你也想来参与，成为这个环保的一份子的话，欢迎报名，4个人组队就可以成型了。我们一起为环保尽一份心力。今天非常谢谢杨博士提供这么好的资源，起码让我们知道说手机的电池应该要如何好好的运用，使它有最大的效能、最低的污染啊。那也谢谢四位同学，也谢谢各位朋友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一起核心协力救地球咯，拜拜。谢谢，谢谢您，请您再坐一下，谢谢，谢谢您再坐一下，不要动。